口中拉大海。马总，偷衣服干啥？你给拆了！我跟你说，把衣服给我，马总，衣服给我。马总的衣服又不好闻，都是汗臭味儿。你拆我衣服干啥？马总，我没有即将完整的衣服了，马总。这是唯一的一件完整的了啊，马总。你信不信我揍你啊？给他咬！你咋成笨的，连个狗都抓不住？他还挠了！我去！呀！这咋着都得抢走的。这要衣服干啥？你是不是有病？滚！好好的衣服给我拆下来，我都懒得搭理你。你又来了！马总，你有病吧？你才老抢我衣服干啥？干啥？你错了是不是？来给我道歉。你是不是贱？马总，你过分了，马总。马总说这个帽子挺好看。今天我要不打你，马总。马总说：“我踩了你，不让你给我吵，给我打。”嚣张！哎呦我的妈！我不想搭理你了，马总，你就那么嚣张，我找你了，你说，我现在找你了，马总。已经生无可恋了。大黑手。嘚瑟，老虎不发威，当我是病猫是不是？我给你脸了是不是？是不是给你脸了？咋这么嚣张呢？你敢不敢了？我叹气呀！哎呀，别动，张国栋，
看去。好了好了，原谅我们吧。这边惹我，你试试。